慈济50周年，纽约分会将在10月中旬举办慈善晚会，邀请了中国残疾人艺术团演绎《牵手观音》。牵手，牵手，行愿50慈善晚会10月中旬将在纽约曼哈顿国际知名的林肯表演艺术中心举办。慈济纽约分会召开记者会，说明晚会意义。天灾能够不断，我们希望在新的一个50年的开始，将慈济从50年前当初的那一面心也就是大爱传播于全世界，能够传递在美国各地。晚会上，200位职工将登台演绎《行愿》和《圆梦》，以及《父母恩重难报经》《报恩篇》，更邀集中国残疾人艺术团《牵手观音》演出《我的梦》，共同展现慈济航向未来无数个50年的精神。这个演出的话，不但是有意思，而且是非常是有意义。因为慈济在过去50年里面，在世界各地帮助他们真正需要帮助的人，从以前比较注重于华人社区，到现在扩大到整个的主流社会的我们。一直对慈济是非常尊敬，甚至是有种崇敬的一种感觉。牵手观音这样的一个表演团队，我自己以前看过他们的影片，就深受感动。纽约慈济人以国际林肯表演艺术中心为舞台与世界接轨，希望能够接引更多来自不同种族、宗教领域的人士一起来加入善的行列。大爱新闻周四月陈正轩、徐凯明，美国报道。